孩子一发烧，你最怕的其实不是温度，是脑袋停不下来的声音。38.5了，要不要给药？会不会烧坏脑？别人都讲要快点退烧，我会不会又做错决定？后来才发现，那些让我慌的其实都不是孩子的发烧，是我心里没有一套可以看懂的方式。所以以前一直会问别人，现在我会停一下，先看清楚一件事，到底孩子身体在发生什么事情，是在对抗呢，还是状态已经不对？这8年我也陪同很多妈妈用这一套一起去面对孩子的发烧，会很明显的看到一个变化，他们没有做的更多，但一次比一次更稳定。真的不是方法变多，只是开始看得懂。有时候太着急做对，但有些时候你不需要更多方法，是要先学会看懂，脑袋的焦虑才会减少，当个轻松的妈妈。